纸上面有一个黑色的细线，然后我们说那是他的。来自的大家肯定要查我。查我香香不赢钱秘诀，手指帮某悠悠还很差我，包括前任金钱纠纷。麻将综艺节目主持群奶哥遥遥熊熊一同出席联名手游记者会。平常有跟奶嫂一起玩吗？那通常是谁赢比较多呢？在家里面打麻将怎么样？我要输啊，对不对？真的真的，放三十人。像那时候我们要三级警戒，大家都不能出门的时候，我们一家啊五个人啊，那时候我小儿子还在美国呢，然后就是我徐新阳的女朋友啊，那所以还是五个人。他会打，他会插花，厉害。就有个朋友，他很夸张，他穿红色内衣、红色内裤加全身红色就算了，然后我们就看到他手指上面有一个黑色的细线，然后我们说那是他的阴毛。他说用阴的，白阴的这样子，你是不是手脚有没有绑？有绑什么在上面吗？我自己啊，在这个节目里面真的是摸过最大牌，就是肋骨单调。这款我们 APP 一上市，大家肯定要查我。一定要插花我。插我的花。最近跟那个 Andy 有点。我爸爸跟他们一起都知道你有在帮忙插。就还是有联络，有联络。对，因为他。哎，舍不得啦，哎。没有，因为他只能现在是台湾的。断舍离，在隔壁也可以不理啊，对不对？是没错，但是因为我们还有点金钱纠纷，没有。开玩笑。他不愿意帮你。没有，也不是房贷啦，因为那时候就算是房租啦。因为我的想法就是，因为毕竟你也是住在这里嘛，对不对？那于情于理就是要帮我一起分担房租，但他可能就是那个想法的问题啦。但我们都成长了。很多节目有讲到他的事情，他会在意。哦，他很在意，他后面其实很在意。他说他有一次去吃火锅的时候，被隔壁桌人说拉的。真的，我就觉得对不起他。我就跟他讲，我们上节目，我至少我都没有讲任何谎话嘛，我说的都是事实嘛，我还这样子跟他讲。他还有在要求复合？对啊，就是顺其自然，就是你知道吗？因为很多话我不敢讲的太直接，太满包，到最后啪啪打脸的就是我。我有计划渐渐要退休，65岁以后就要办退休。半退休不会退休了，我们这个节目起码做10年了，怎么退？抓85岁吗？做到70岁，好不好？我70岁之后的生活大概会怎么样子？70岁啊，因为更多彩多姿啊，因为有钱有闲呐。哇！我下个月去美国，我在下个月我要去意大利，会带老婆一起。我也准备跟老婆，要不要跟谁？